每个人来这边来学佛呢，其实只有一个目标而已，就是认识苦跟灭苦而已。我们来修禅也是这样，修禅只有唯一的一个目标，就是认识苦跟灭苦。大家有没有听过佛陀啊？他在经典里面这么讲，他讲经45年呢，只有讲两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就是让我们啊认识这个苦，第二呢就是灭苦。所以我们来修禅呢，也是让我们来认识这个苦的实相，第二呢让我们灭苦啊，明白吗？你们想灭苦吗？每个人都想灭苦，但是很多人很怕吃苦。问问修禅苦吗？修禅一定很苦的，但是这个苦呢，是吃苦是为了灭苦，但是很多人不愿吃苦，所以也不能够灭苦。你没有看到一些人抽白粉吗？抽白粉的人，白粉那个瘾发作的时候苦吗？非常非常苦。但是一个人假如经过戒毒的话，在戒毒那个期间他会更加的痛苦，对吗？但是假如他能够熬过那个戒毒的期间呢，当他这个毒瘾呢被降服了之后呢，改次他就自由了，明白吗？我们每个人都有吉列沙，这个吉列沙使到我们呢，什么叫吉列沙？就是习性烦恼，这些吉列沙就是带给我们苦。但是我们在修禅的过程，我们要降服这个吉列沙苦嘛，就像我们去密集的修行啊，啊，就是我们去做密集的禅修啊，啊，很多事情我们不可以做啊，你不允许啊看电视，不允许你吃多多餐啊，不允许你整天睡觉了，啊，要你修行了，啊，当我们去面对这种修行的时候，谁在苦啊？谁在苦？吉列沙在苦，不是你在苦，明白吗？那个习性烦恼啊，他在苦啊，他要做这个你不给他做这个，要吃那个你不给他吃那个，要看那个你不给他看那个，这个时候你一定很苦咯。就好像我们去禅修的时候啊，有些人来到寺院呢，来修禅，早早3点半就起床了。你们平时呢睡到啊8点、9点、10点，有些甚至12点，对吗？但是忽然间来这边呢，3点半起床，哇，每个人觉得很苦。以前师父刚刚出家的时候呢，每天3点半起床也是觉得很苦，每天呢坐在那边昏昏沉沉，一直要睡觉，一直要睡觉。每天早上呢，一听到钟声呢，咚咚咚咚咚咚，哇，那个心呢，哇，要爬起床来的，很累很累。但是呢，我们的师长讲，属于没有来做早课的人呢，今天不用吃。想到要吃呢，硬着头皮起来了，啊，要不然呢，没有得吃了，又贪吃又贪睡了，你看呢？我们人呢，第一啊贪吃，第二贪睡，想想没有得吃啊也不行啊，啊硬着头皮起来啊，啊坐在那边。开始呢那段日子呢，一直跟分尘打交道，打交道，打交道。1年过去了，2年过去了，习惯了。每天呢3点半自动起床了，他也不会觉得这是一种苦了，因为已经克服了。已经成为习惯，而且呢每天早上呢，假如3点半没有起床，你会觉得一种很内疚感。为什么呢？我们身为出家人呢，我们早上不起来做早课，不起来打坐的话，那我们真的啊受不起啊这个居士们的布施供养。
所以当我们克服了这个习性烦恼的时候啊，就不苦了，明白了。同样的啊，你们来禅修呢，有很多东西啊都不可以做，好像过午不吃啦，啊，你要守八戒啦，过午不吃，你听到过午不吃就害怕。很多人呢还没有来禅修，就跟师父啊商量，师父，我有胃病，晚上我可以吃吗？我说以前我们也有胃病啊，我们也跟师父这么讲啊。师父说不吃不会死的，你的胃病啊不吃会好的。我们听了更害怕，不吃不是更加糟糕。但是告诉大家，师父的话没有错，很多人有胃病的人出家一段时间胃病自动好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胃病啊，造成胃病的原因很多。第一呢，就是我们不定时进食，对吗？第二呢，就是我们有时候吃得太少，有时候吃得太多。第三，我们的心情很紧张，工作使到我们的心情很紧张，产生这个胃病。但是我们来修行了，我们定时吃饭了，在那个时间呢一定吃饭的，定时吃饭。第二，我们的数量呢也肯定就是那一个数量的，每天都是那一个数量，那一个数量，那一个数量。第三，我们有常常静坐呢，禅修，所以我们的情绪保持平稳了，久而久之呢，我们这个胃痛呢就自然的好了，就自然的好了。所以啊，你们来修行不要怕吃苦啊，常常告诉自己呢，我们吃苦是为了灭苦啊，但是居士吃苦是为了增加苦，你知道吗？你们相信你们吃苦是为了增加苦吗？也许你们不相信，现在分析给你们听听啊。你们有了这个五蕴本来就是苦了，天天要照顾它，照顾它啊，但是呢啊，有了这个五蕴，你又找多一个五蕴进来，变成十蕴了。你照顾自己本来都很辛苦了，再多一个五蕴进来啊，你要照顾多一个五蕴啊，它全部的责任呢在你的身上啊。他有病你也要带他去看医生，他有什么事情你也要给他伤心烦恼。你找一个五蕴进来啊，多几年呢生多几个蕴了啊，五十蕴了，哇，这个啊，你背在身上这个担子呢越来越重，越来越重啊，对吗？假如你五蕴啊，夫妻两个人十蕴，经过一年呢再多一个五蕴就十五蕴，再多几年呢五十蕴，哇，这个五十蕴都背在你的肩膀上，背到你老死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你要照顾整个家庭啊，你要做牛做马，做牛做马，做牛做马来养活这个家。你们都是在家居士，我相信你们比我更清楚，很多时候我们为了啊整个家庭啊，身为父母的造了很多很多的业，你知道吗？为了养活这个家，很多事情我们不愿意做的，我们都要逼的去做。我在泰国呢，我就看过有些人呢啊，他天天要去捕捉这些动物呢，捕捉这些动物来做什么？因为家庭穷啊，他必须天天去寻找这些动物呢，掠取这些动物呢来养活整个家庭。我在泰国呢一次啊，我在森林里住，我们森林里面呢是最多动物的，那些在家居士啊，他们常常到森林里面去捕捉这些动物。一次我看到一个妇女呢拿了一个篮，然后呢一个袋，我就问他说你来做什么？我来啊找红蚂蚁的蛋。我看他怎样拿到这个红蚂蚁的蛋，他就找找找找到树上有那个窝啊，红蚂蚁的窝，
他就把那个带呢套进那个窝，然后就一直摇晃那个竹竿，然后那些红蚂蚁全部跑出来，跑出来，红蚂蚁呢一跑出来，它连那个蛋也衔着出来了，它也逃命了，它也很珍惜它的孩子啊，它把它的蛋呢要逃难了，不会忘记自己的孩子，把蛋呢先衔着跑出来了。当它跑出来的时候，这个妇女呢就尽量的摇摇那个带啊，跟那个带是绑在那个竹竿上，一摇晃的话，那些红蚂蚁就全部掉到那个带里面了。掉到带呢，跟人一样啊，当最后你最爱的还是自己啊，为了逃难呢，你宁愿放弃那个蛋呢，你自己逃难了。所以那个红蚂蚁啊，到最后它就跑掉了，剩下那个蛋呢在那个袋里面。那得了那些蛋呢，它就拿回去啊，煮了给整家人吃了。有时啊，你看看一只抓啊，是几千只生命在里面，为了养家呢，它不断的造业，为了养家不断的造业。你看看呢，在我们的现实社会里面呢，有些人为了养家，他从行啊，杀猪、杀鸡、杀鸭，对吗？你叫他说改换职业，他说不能够，我没有其他的那个技能呢，所以我只能够靠这个方式呢来养活整个家庭。明知道这个是有业报，但是为了养家呢，他还是要做。有些人捕鱼啊，好像我在奔针呢，靠近海边，有很多人捕鱼，有很多人来学佛了之后，他也觉得捕鱼啊、杀生是不好，但是为了养活整个家庭，他们还是逼着要做，对吗？你看看我们这个社会啊，有很多公务员呢，工资很少啊，他知道拉刷是不好，但是为了养活整个家庭，也是每次拉刷，对吗？所以你看呢，我们在家居士呢，为了养活整个家庭，我们常常在造很多很多的业。所以吃苦是为了增加苦，为什么呢？你造了这些业了之后呢，改一次呢，你要去承担，对吗？同样是苦啊，但是一个是吃苦是为了灭苦，一个是吃苦是为了增加苦，同意吗？所以我们讲了人生很苦啊，有了这个五蕴就是苦。我们来修行啊，我们要面对两种苦，第一是生理上的苦，第二呢是心理上的苦。生理上的苦呢，我们没有办法避免，我们只能够防范而已，不能够避免。你看呢，有了这个身体呢，不管你怎样照顾，到最终它都是病给你看，老给你看，死给你看，对吗？有谁不用病、不用老、不用死的吗？在历史的记载到现在，没有一个人不用老、不用死，对吗？每个人都是要经过这个过程。为什么呢？佛陀讲，这是因为我们过去造的业，使我们今生来投胎，有了这个身体即是苦了。生命的本质就是苦，明白吗？有了五蕴就是苦了。有了五蕴呢，你不管你喜欢不喜欢，老病死逼着你来，所以我们一天一天自此一天一天的过。我们的死亡的时间越来越逼近，越来越逼近，没有一个人能够逃离。你看看呢，身为国王，身为总统啊，身为最有权威的人物啊，甚至全世界最富有的人呢，最终都不能够逃离死亡。每个人呢，不管你一生里面呢怎样的威风，到最后面临啊死亡来的时候，每个人都很无奈，对吗？所以生命的实相就是苦啊。
那么假如我们一直在轮回生死，轮回生死，我们都在重复重复的演这一出戏，什么戏啊？啊，我们每一次来到这个世间都在重复的演这套戏，什么戏啊？同样一个主题的啊，大声一点好吗？啊，生老病死，生老病死，你演了这么久归愿呢？师父看了，真的，我们每一次来到这个世间都是同样的演这一套戏，我觉得很厌倦了。假如你不再厌倦，你就继续演下去吧。真的啊，我们每一次来到这个世间都是在演同一套戏，不管你极有钱你也是要死，你很贫穷你也是要死，你很威风，你很富有你也是要死，没有一个人能够逃离。那你想想啊，生命的实相最终就是老病死，那真的有意义吗？所以佛陀告诉我们，第一个苦受地啊，苦受地，生命的实相即是苦，轮回生死即是苦了。你看呢、啊，不管你今生呢、几富有啊，几享受啊，你拥有的财富呢非常非常的多，你的权力呢高高在上，但是当有一天死亡来的时候，你很无奈，你很无奈，你拥有的所有的一切你都要放下，对吗？即使你曾经有十个博士的学位，那又怎样能够帮助你吗？医生常常医人救人呢，当他死亡来到的时候，他也束手无策。你看呢，当我们一个人要死的时候啊，谁能够帮助你？没有一个人能够帮助你，你只有在躺在床上啊，你的亲人呢，眼睁睁的看你挣扎、挣扎、挣扎、挣扎，到最后啊，吐出一口气，然后双脚呢一伸，眼睛一翻，断气了。他们没有一个能够帮到你，你知道吗？所以，当我们还没有死之前呢，我们要训练呢这个心啊。要顺着这个心来接受这个死亡，要不然的话，等到有一天你面临死亡的时候，你怎样处理，对吗？你有看到有很多人面临死亡的时候那种恐惧、那种彷徨、那种无助吗？因为平时假如没有顺练这个心的话，没有顺练呢接受死亡的话，当死亡来临的时候，我们会很恐惧、很恐惧、很恐惧。所以禅修非常重要，你不训练的话，等一天呢，你要死的时候，师父去看你，你会抓住的师父的手，师父我不想死，师父救我，师父救我，师父也救不了自己啊，怎样去救你？师父也要死啊，对吗？问题是我们面对死亡的时候，我们以怎样的呢态度来处理我们的死亡？所以这是一门艺术啊，明白吗？一门艺术，我们必须要掌握它。当我们面对死亡的时候，最少呢减轻你的恐惧感。那假如你能够减轻你的恐惧感的话呢，随着你的死亡，即使你的烦恼还没有断尽的话，也不会落到恶道里面去。所以很重要啊！所以我们常常讲啊，我们在我们的学佛的过程里面，我们常常要记得戒要守得好，戒守得不好的话，业报现前的话，你也很苦的哦。有些人业报现前呢，冤亲债主啊找到他的时候，那很苦很苦啊。那假如戒守得好的话，平时呢这个心你也要训练啊，心假如不经过训练的话，我们常常会陷入痛苦里面。刚才我们讲啊，苦有两种，一种是生理上的苦，生理上的苦呢，我们没有办法，每个人都要面对的啊，热你也苦，饿你也苦，工作的太多你也苦，睡的太久你也苦，站的太久你也苦，坐的太久你也苦，走的太久你也苦，这是
生命的实相、生理的实际状况，你不能够啊说不要给他苦，他的本质就是苦。这个苦呢，我们就叫一般上的苦，还有一种苦呢，叫做心灵上的苦。心灵上的苦就是我们执着这个五蕴而生起苦。你们知道我们的苦从哪里来吗？知道吗？我们的苦从哪里来？很多人天天呢遭受苦，问他苦从哪里来，不在。那你不在的话，你怎样去灭苦哦？每个人都天天很烦恼，很烦恼，很烦恼。问他苦从哪里，不在。那不在怎样去灭苦啊？我们学佛就是要学习啊，苦从哪里来？佛陀告诉我们呢，我们的苦啊，从我们的六根而来，六根对着六尘而产生六识，对吗？大家有常常有读佛学，有听过六根吗？六根什么叫做根？就是我们的六个感官，六个感官啊。六尘呢，什么叫六尘？就是感官的对象。感官的对象叫六尘，六识呢就是六根对照六个感官的对象而产生那个视知，要像我们的眼睛、眼耳鼻舌身意六根呢，眼睛、耳朵、鼻子、舌头、身，我们这个身体跟我们的这个脑，这个叫六根。六根对，它有它的对象。眼根的对象是什么？啊，大家想想一下，眼根的对象是什么？眼根的对象是什么？啊，你们学这么久不知道眼根的对象是什么？眼根的对象就是颜色跟形状。我们看到的不是什么，我们看到的是颜色跟形状，你们同意吗？我们看到的啊，都是光的反射，这个颜色的反射跟形状而已。我们看到任何东西呢，都是离不开颜色跟形状而已。那耳朵的对象是什么？声音，对吗？啊，鼻子的对象是什么？气味。啊，舌头的对象是什么？滋味。啊，身体的对象是什么？啊，那个触。啊，触到我们的身体产生的那种感受。啊，一根的对象是什么？就是我们的心理的那个啊状况啊，那些影像啊，那些啊记忆啊，这些东东，那些念头啊，啊，所以我们这个六根出到六尘呢，产生六识，在经典里面常常这么讲啊，以眼根即诸色为条件，色就是我们能够看到东西是光的反射，明白吗？啊。我们真正能够看到东西是光的反射，没有光的反射呢，我们看不到。就好像现在我坐在这边，我能够看到你们，你们也能够看到师父，是因为有光的反射。假如你不相信，你叫他们把灯全部熄了，那没有灯光的照耀之下呢，没有这个光的反射到你的眼帘的话呢，你看不到我，我也看不到你。所以我们看到呢，真正的是光的反射啊。所以经典里面讲呢，以眼根即诸色为条件，而眼识生起。眼识就是我们所谓的眼识，就是看到、听到、嗅到、触到啊，然后想到，明白吗？对吗？啊，但是当我们眼睛看到的时候，为什么会引起苦呢？眼睛看到的时候呢，我们眼识生的时候，我们就产生这个
啊作用了，产生作用，在这个佛法里面叫做处，处啊，处就是啊激起了反应了，激起了反应。比如说我们眼睛看到一个人或是一件事情的时候，我们就会从我们的啊五蕴里面的响应里面去找资料。比如说你这边看到一个人来了，哎，那一个人是谁啊？哦，阿青啊，坐在那边。当你看到啊那个人呢、啊，你还不知道阿青啊，当你看了、啊，你马上回到你的五蕴里面那个响应里面去找资料。当里面有这个资料的话，他马上告诉你啊，这个是阿青了啊，你这个响应起了这个作用了，响应起了这个作用了之后呢，接着受应来了。假如阿青啊是你的好朋友的话，你就会想到哇，阿青啊以前对我很好，那你快乐的心就升起了。那假如阿青以前曾经啊骂过你啊啊重伤过你诽谤过你的话，你看到阿青啊，你的记忆里面提供这些资料，你马上就不喜欢了，在心里面就开始骂了，不快乐不爽了。这个不快乐不爽就是受应，明白吗？你看识应升起了，接着来就是响应工作了，响应工作了，接下来是受应了。受应啊，那个不喜欢的心升起，你就会接着下来怎样，带进来照做了。哇，这个家伙啊，这个人怎样怎样啊，他以前给我怎样怎样，现在啊今天有机会了，我要整他了。对吗？啊，你看我们呢苦就是这样来。假如里面呢你一直想到他以前害你的那些过去的事情，你苦吗？啊，所以我讲呢，苦是从我们的造作而来。啊，在这边呢要讲一个更实际的例子啊。有一次我在禅院里面呢，一个妇女啊，她带了她的孩子来到寺院见师父。他的孩子呢那个时候失恋了，他的女朋友变心了，喜欢别人的，离开他了，所以他不能够接受这个事实，他自杀了两次。他的妈妈把他送去医院了，急救回来了之后没有办法送来寺院。送来寺院当天呢，他带着他的孩子，他的孩子也是很痛苦，他不能够控制自己啊，他也希望他能够熄灭这个苦，所以他跟着他母亲来到寺院。来到寺院见到师父的时候，他的母亲就告诉我他的孩子这样的情况，然后我就叫他的孩子进来。我问他什么事情，他就哭得很伤心，眼泪一直流一直流。一个男孩子啊，25岁啊，哭得很伤心很伤心。然后他告诉师父说 I cannot forget my lover。 他也不觉得不好意思啊，在师父的面前 I cannot forget my lover。 我想哇很苦啊， cannot forget 他的 lover 变成这么苦，就是我不能够啊忘记我的爱人啊。所以我看到他这么激动啊，啊这么激动之下，你跟他讲什么话他都不会听啊。他的妈妈啊，我问他妈妈有没有啊去带他去看医生，有没有给他安眠药，他妈妈说有，然后拿了两粒安眠药。他也很痛苦啊，他也啊不想痛苦下去，看到两粒安眠药呢，拿到手呢，他赶快吃下去了。我们倒了一杯水给他吃，你看呢，两粒安眠药吃下去，慢慢他就开始平静了。啊，累了倒下去睡了。我们看他在那边睡了，睡得很甜了，没有苦了。为什么没有苦？为什么没有苦啊？没有造作，没有造作苦就不会升起了。但是当他睡了一段时间呢，他这个药物的安眠药的药物一失去呢，眼睛张开又是 I cannot forget my lover, I cannot forget my lover, 又开始造作了。所以我们的苦从我们的造作来，明白吗？所以呢我们一个人要灭苦呢，你要
能够啊有这个培养这个技巧呢，来停止这个造作。假如你能够培养这个技巧来停止造作，啊，那你就减轻你的苦，或是能够真正的苦呢熄灭。所以我们人来学佛，我们要知道我们的苦从哪里升起，从我们的六根升起。这个人呢，啊，你看看呢，他会很苦呢，就是啊，回忆啊，从他的那个意识里面呢，一直回忆过去的东西，回忆过去的，你看看他会很苦呢，一定回忆。当他跟他的女朋友的时候很快乐的那一幕，现在他的女朋友竟然变心，他很狠心，他不应该抛弃他，他为什么偏偏选择那个男人？他难道输过那个男人吗？所以假如他在心里面一直造作，一直造作的话，他一定很苦很苦。所以我们的苦是来自我们的造作，明白吗？所以在还没有造作之前呢，是因为我们没有正念，我们没有抓住我们的六根呢。所以在我们的佛教的啊教导里面，佛陀教导我们说，防护你的六根，有没有听过这一句话？防护你的六根就是 guard 啊 ，your sense faculty 啊，我们要 guard 住我们的 sense faculty。当你看到的时候，身体喜欢不喜欢的时候呢，那个时候要有正念了啊，不喜欢的心升起。喜欢的心升起，这个时候呢，注意啊，不要进一步带进来造作。你假如有这个能力呢，做到这一点的话，最低先对你能够减轻你的苦，甚至你也能够灭你的苦，因为你不带进来造作就没有问题了，对吗？你看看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啊，你被人家骂一句话，那个骂的人呢，只骂你一句啊。但是你可以整个晚上啊都不能够睡觉，真正的敌人在哪里？不是那一个骂你的人了吗？真正的敌人是你这个造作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要杀，你不要杀错对象啊，把那个人杀死。你杀死那个人的话，还有别人会来刺激你的，你要把所有的人都杀光了。假如真的你把全世界的人呢杀光了，你也会很寂寞的，对吗？就好像以前我修行的时候啊，我在寺院里面呢，也是看到这个人也不顺眼，看那个人也不顺眼，看到啊，为什么他出了家，他不要守好他的戒律？为什么这个人出了家，他不要守好他的戒律？看得很冤屈，自己一个人呢，到三巴里面去修行最好。但是当我到三巴里面去修行呢，又觉得很苦哦，没有人讲话，太寂寞了，没有人讲话。又修了一段时间呢，又跑回啊寺院去住，住了一段时间，又跑回来三巴里面，跑进跑出，跑进跑出，不知道啊，在我们的六根接触到六尘的时候，保持那个正念呢。不让他再进来造作，真正我们要灭苦是在这方面灭苦，明白吗？不是从那里灭苦了啊！当你的六根对着你的六尘的话，你假如能够把这个正念培养起来，当你的身跟心的时候产生什么反应，你能够察觉到，及时察觉到的话呢，那你才能够停止它。这个停止它也要啊某种程度的定力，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修禅很重要。修禅就是在第一，在培养我们的正见；第二是培养我们的正精进；第三是培养我们的正念；第四是培养我们的正定。Hello， 没有声音了。Hello， 世间上每样东西都是无常，所以无常本身就是苦了。啊，明白吗？所以我们的苦呢，是来自我们的造作啊。我们在修行的过程里面呢，首先呢要听闻正法，听闻正法才能够升起正见，明白吗？啊，
很多人不明白，我们在修行的过程，首先要常常听闻正法。你看看佛陀在世的时候，有很多外道啊，他开始呢对佛啊排斥，甚至呢有时啊来到佛居住的地方要跟佛辩驳。但是当他见到佛的时候呢，佛为他们开示了之后，他们升起正见了。当他升起正见，接着下来升起信心了，对佛升起信心了。所以我们要有正见呢，必须能够啊亲近善知识，这是第一个条件。第二呢，听闻正法，在听闻正法的时候，如理思维呢，正见升起了，正见升起了，信心跟着来了，我们才会啊想修行了。你们不想修行，可能正见还没有啊树立起来，信心还没有巩固起来，所以呢不想来修行，觉得修行跟我们没有关系。其实修行是跟我们息息相关。假如你要灭苦的话呢，你真的要训练这个心。大家想想啊，我们人呢的心没有经过训练的话，通常都是两个模式而已。他一直活在过去，要不然就 Hello 没有声音，可以吗？啊，你讲无常就是这样了啊，所以你们常常要准备接受无常啊，因为时一时都会到来的。人也是无常啊，机器也是无常啊，所以每样东西都是无常。无常几时要到来我们不知道，无常到来的时候，你假如没有训练这个心做好准备，你就苦了，对吗？啊，所以我们讲啊，要常常接近善知识，常常听闻正法，正见才能够升起。正见升起的时候呢，信心跟着来了，你才会对这个修行产生了信心。那假如有一股很强的信心，你才会不断的修行，不断的修行。我们也许呢正见还没有树立起来，正见没有树立起来，正信呢就很难巩固。正信可能巩固，你可能来修修几天了，又跑回去修修几天，又跑回去，一年算算起来呀，没有到十天。有些人有十天还好，有些人连一天都没有啊。所以你们要知道啊，修行啊，佛陀的教法呢只教我们两件事情。第一呢，让我们认识苦；第二呢，如何灭苦啊。现在呢，佛陀的教法呢就是告诉我们了，生命的实相即是苦啊。你不相信，你来修行你就会知道。我们以前不相信五蕴即是苦，因为我们一直去看外面，我们没有向内反照。假如你常常向内反照的话，你会觉得有了这个五蕴身心即是苦。那假如你执着这个五蕴身心，更加苦了，更加苦。刚才讲那个年轻人呢，那个年轻人呢，他就是执着五蕴身心，所以他很苦。你看看五蕴里面有些什么？第一个色蕴，对吗？第二个受蕴，对吗？第三个想蕴，对吗？第四个行蕴，对吗？第五个识蕴。我们假如对这个五蕴执着的话，那我们就会很苦。一天一个妇女啊，她来见师父啊，她很伤心又很愤怒，她告诉我，师父，我很恨我的丈夫，他抛弃我了，他有女人了，他说他是一个大骗子。我听了说，怎么你说他是一个大骗子？他说啊，当我们结婚的时候，他跟我讲，我今生今世只爱你一个人，永远不变啊，我永远爱着你啊。他说现在呢，他有另外一个女人了，他不爱我了，他是大骗子。我说他没有骗你。什么？他没有骗我？师父你还反复着他？我说真的，他没有骗你，我分析给你听。当时你还很漂亮嘛，十多二十年前你还很漂亮，
当时他讲出这句话是他当时的感受，他的真心话来的吗？他永远爱你，不会抛弃你。当时因为你很漂亮嘛，20年后啊，你家你已经变得这么老这么丑了，当然他有更漂亮更年轻的，他的心就变了。这个就是我们去执着他的行运啊，当初他对你做出的诺言，你执着他的行运啊，20年前的行运啊，你还一直惦念着这句话，他跟你讲他爱你一生一世只爱你一个人啊。有些人他说我爱你10000年，很多女人也很喜欢听这句话啊，你爱我10000年了，哇，陶醉在里面了啊。真的吗？你爱我10000年？真的，我爱你10000年。哇，高兴死了，回到家里几个晚上都睡不着觉。但是啊，你不知道他是在讲偏话了，哪里可能你会活10000年？他假如跟你讲啊，我爱你50年，哦，你生气了，你只爱我50年，我不爱你了。其实他假如能够爱你50年呢，已经很幸运了。你看你拍拖的时候最少有20多30岁了，他爱你50年呢，算算25岁了，爱你50年都75岁了。75岁他还爱你的话，你已经很满足很满足了。但是我们人就是不接受啊这个事实啊，一直要陶醉在那个活在理想里面，10000年比较好比较久。那你有可能10000年的啦，对吗？你要假如你学到佛陀的法呢，他告诉我们行运是无常，行运是苦，行运啊是无我，它是条件所构成的。你会做出当时的那个诺言呢，也是条件。那你执着他这个行运的话，哇，你就一直想回想，越想越生气，越想越生气。你执着想运也是苦，你想他以前呢，他对你怎么好，对你怎么好，那些回忆那些片段呢，你一直拿来呀，执着啊，那已经是过去了，那已经10年20年前的那个响应已经过去了。但是你在执着它，你就苦了啊！你执着受应也是苦啊。以前跟他在一起的时候你浓我浓，现在呢一看到他就要吃掉他了，哇，你一直想起那以前那个，又想起现在这个，哇，苦死了。执着想运也是苦，明白吗？执着受运也是苦，执着行运也是苦，对吗？你现在看到了他带着一个人女人的进进出出进进出出，眼睛看到眼识升起，执着这个眼识呢也是苦，对吗？所以我们呢一直执着执着执着无运就是苦了，明白吗？啊，但是我们很少啊训练我们这个心啊停止这个造作。当这个心呢六根对着六尘的时候呢，升起那个受的时候，我们呢继续带进来造作，带进来造作，每一次造作都是苦，每一次造作都是苦。现在看到苦的根源了吗？告诉大家不要绝望啊，六根啊触到六尘呢啊，是烦恼的起点，也是智慧的泉源，所以你们还有希望啊，不会绝望。问题只是在有没有正念呢？假如有正念呢，就啊不会陷入痛苦了。假如你有正念的话啊，你看到啊，比如说你的丈夫带着另一个女人进进出出，你有正念的话，你告诉自己啊，你家啊。阿尼加啊，随着时光的流逝呢，他变心了啊。当时我还很漂亮，他还很英俊啊，所以呢，我们彼此相爱了。现在我老了，他看到一个比我更漂亮的人，他、啊、喜欢他，那也是阿尼加，对吗？所以我要常常告诉那些正在啊拍拖的人呢、啊，或是。结婚有太太有妻子的人呢，要常常做好心理准备。做好什么心理准备？你要常常有正见。什么正见？你要告诉自己啊，
有相聚呢，肯定有分离，有相聚肯定有分离，有谁相聚了不会分离了吗？不会，没有一个人呢相聚了不会分离的。你要常常训练这个心，告诉自己呢，有相聚一定有分离。你的丈夫现在跟你相聚在一起，肯定有一天也会离开你。他离开你的原因有两个，一个呢是变心，一个是死。假如你常常也训练这个心啊，接受啊，有一天呢，他一定会离开我的，不是变心就是死了，不是变心就是死。你常常训练这个心啊，训练这个心进入潜意识能够接受的话，有一天他跟你讲，哦，啊，我要离开你了，我想娶第二个了，你会很高兴告诉他，你跟他真的很快乐吗？那很快乐，你去吧 ，Sayonara。为什么你？因为你早已经接受了这个事实了，有一天他肯定啊会离开你，不是死就是变心，不是死就是变心。所以你知道这个实相的话，实相发生的时候你就不会苦了，明白吗？平时我们不是这样训练我们的心，我们一直骗这个心啊，我跟他海枯石烂，永不分离。所以你天天这样想啊，你打进你的意识里面呢，当他有一天变心的时候，你就哭得很伤心，不能够接受，为他跳楼，为他自杀，为他割脉搏，你看值得吗？我说有些人呢，他很笨的，丈夫变心还为他自杀，你说值得吗？一个不爱你的人你还为他自杀，为什么会为他自杀呢？一直活在啊过去，执着过去的五蕴，啊，明白吗？他过去对你所承担的诺言，他对你的爱，你过去跟他相处的那个快乐的感受，你一直啊执着这个五蕴，过去的五蕴不放，啊，那假如你真正的知道啊，执着五蕴就是苦啊，你学习放了。假如你执着的话，你就会为他自杀了。在我的甘榜里曾经有个妇女，有一天她发现到她先生有外遇了，她不能够接受的事实，要生要死，跟她的丈夫吵吵吵吵，被她的丈夫打，打了之后呢就很不甘愿，我死给你看，我死给你看，她丈夫死就死了，她真的去死了，她吃那个焦醋，她吃了焦醋了之后啊，哇！一吃进去啊，那个啊焦醋发作了，她痛了，她喊她的丈夫来救我，来救我，来救我！她的丈夫来看到她，哇，口一直吐那个泡沫了，赶快把她送去医院。送去医院了之后呢，急救回来了，从此不能够吃饭了，胃这边要开一个洞啊，天天要把奶水呢倒进去了。本来已经够苦了，丈夫啊离开她已经够苦了，她现在啊自杀了不死，更加苦了，那你说值得吗？啊，丈夫看到她这样跑得更远。所以我们一个人呢，啊，意念之差啊，你的丈夫啊离开你啊，假如你有正念的话，你想离开我那也好了，现在我比较自由，我可以去寺院呢修行。那离开我的话，啊，我更轻松了，不用整天呢忽视你。假如你从另一方面想啊，这样护心的人呢，还爱你做什么啊？为你死呢？啊，太不值得了，我还是靠我自己。假如你这样想的话，你就不会自杀了，明白吗？你要自杀也要。为一个真正爱你的人自杀才有价值吗？一个人已经抛弃你还为他自杀，值得吗？不值得。你被你的丈夫抛弃，千万不要自杀，自杀不死更痛苦了。那假如自杀会死的话，可能你失去人生了。因为听说啊，很多人在自杀的过程里面呢，他的内心在最后一念他会很不愿意死，求生的欲望每个人都很强，我们到自杀到
真正面临那个生命死亡的时候，我们会很恐惧很害怕。假如当时你的心情很恐惧很害怕的话，你不会回到人道来了，你会掉到恶道里面去，掉到地狱或是鬼道里面或是畜生道里面。所以更加死啊，本来呢以为说死了一了百了，哪里知道死了睁开眼睛，哇，在地狱里面燃烧了，不是更苦，对吗？所以千万不要为你的负心人而自杀啊。他变心，他是他缺德是他的事情，最低限度我们也要坚强活下去，对吗？活给他看，活给他看啊，不要死给他看。你死给他看，他更高兴哦。为什么等到今天才死？早应该死了啊！我等了很久，你今天才死啊，中他的下怀啊，对吗？所以我们不死给他看，我们活给他看啊，活给他看。